你是真是欠人王叔20000呐？不是，不是，你们这个脑子，你们这个脑子是……哎，我再念一遍啊，我再念一遍啊，街坊邻居们替我替我想想啊，这个钱顺风借王富贵20000元钱，二伯伯，哎，还钱吧，来吧，还钱吧，我还什么钱？你爷爷借了我20000块钱，不是。这纸条上写的明明白白的，怎么是我爷管你借20000呢？啊，就是你爷爷借了。哎、小米粒，来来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别，你别吵吵，别吵吵啊！有借条，我赖不掉吧？啊，找个明白人给评评理，行不行？我爸在家呢，你叫我爸。你拉倒吧，你们是一家人，你跟他一咋呼，他不就向着你了吗？我咋呼什么？我咋呼？我是那样人吗？我叫我爸，叫我爸，你叫我爸，赶紧的。行行，我叫了啊，你叫。范爷爷，范爷爷！哎，小点声！哎呦，孩子，哎呦，不聋！啊，那个，范爷爷，嗯，我这有张借条啊，你给做个证吧。这不挺明白吗？这玩意儿看不明白啊？看啊，你30好几个人了，你可真行，就这点玩意儿整不明白。你看，钱叔，哎，把钱还人家。我还什么钱呀，爸？我借给王叔这20000块钱的时候，你在场啊？是吗？怎么不是呢？你想想，你看这日期。想想看，倩儿是这么回事儿、啊，就是那天你看这日子没？就那天你爷要走要出门啊，然后他来找我借钱，我哪有钱呢？然后我就给到钱地方拿了20000块钱给你爷了。啊，我明白了，明白了吧？你们一家人向着一家人，一家人就把这事给定了，是不？你看你什么玩意儿你？哎，电话。什么玩意儿就这么定了？我是那样人吗？我爸也不是。看看你爷爷来的微信，你看你爷的，看见这转账没有？转给我的20000块钱啊！谢谢顺丰当初借我20000块钱，如数奉还，怎么的？我跟你说，不是你那个二姑父，对不起，误会了。什么小倩啊？你跟你爷学学吧。你看你爷平时稀里马哈的，那是个讲诚信的人。对，做人就得像我王叔这样，是不是？这才叫男子汉气概。男子汉气概，那个盖不盖我不管，我启动资金又泡汤了。哎呀，能不能憋过去？都说我不喜欢你，挺大个人了，遇点事就哭哭唧唧的。就你刚才说要倒腾那点东西，都得陪得你浑身上下从里到外。就剩你自己了。行，小倩，别哭哭咧咧的啊！想创业这是好事儿，二姑父知道了啊。没事，20000块钱二姑父借给你。二姑父，你真借我呀？你别说借给你，20000块钱送给你。那个小米粒儿、二米粒儿，哎，跟爸回屋吧。怎么的？咱把这雷区让给他。快！怎么的，二胡峰啊？他们都走了，你说的事儿是真的假的呀？你过来，这边我跟你说啊。你别说20000，20万，我送给你。我的妈呀！二胡峰，哎，外面下雨了，我得回家了。不是，哎呀，不是，街坊邻居们，这纯属巧合啊！我钱顺风从来没撒过谎啊！我的妈呀！街坊邻居们可不能撒谎啊。